哈，另外一场今天是七十八。拜托各位选手啊，或是教练啊，我们的比赛场地是大人田径场，110公尺跨栏的预赛。第二道的是宜兰县国东国中吴泽成，第三道花莲县跨人国中江道一，第四道桃园市光明国中张浩成，第五道台中市北新国中黄元荣。第六道彰化县大同国中赖宇翔，第七道新北市林口国中黄伟哲，第八道台中市四真国中沈明阳。华人国中江道一领先参考成绩15秒41。请假？喂，阿纪啊，你会来？为什么？看一下，会来一下。啊。啊，人嘞。第一组领先参考成绩15秒09。刘玉芝、高雅博领先参考成绩14秒78。新北市海山高中李祖善领先参考成绩14秒81。